我摇摆去买番茄酱，感觉非常棒，马上把它买回家，到处来品尝。最爱番茄酱，它是调味品之王，王用处非常广，任何食物都可放，加在汉堡绝对搭，配意大利面更夯，当作洗面乳，洗过小脸不会脏。猪排、披萨、面包、煮成主菜或蘸酱，当法椒、沙拉酱，无敌好味真舒畅。搭牛排、做蛋糕、煎鳕鱼，还有香肠，早上来一点，马上让你气势旺。烤肉、沾薯块、配培根爆香，可以煎、煮、炒、炸，烹饪手法超多样。Cheese、豆子、麦片或司康，掺一点辣酱，对身心都舒畅。不仅可以吃下肚，当做体香膏超香，可以擦鞋子或是腌凤梨，清洁衬衫、袜子跟毛衣。润滑大门也可以，感冒发烧当药医，当做涂鸦油漆，或是火山敷面泥，蛋饼加火鸡，配上纸浆变神奇。伪装受伤就要用这个大绝技，如此百搭圣品，价格亲民又便宜，终极用途就是把它加在热狗里。